主料：香黄瓜150克，樱桃番茄40克。辅料：4只蜜柚汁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10分钟内。准备好小黄瓜和樱桃番茄，小黄瓜洗净切条，码放在盘中，淋上4只蜜柚汁，用保鲜膜覆盖，放入冰箱冷藏后食用。烹饪技巧：一、黄瓜很适合糖尿病人食用；二、黄瓜淋上蜜柚汁，浸泡时间长点更入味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